掌握心爱的小摩托，他永远不会堵车。滚！哎呦我的妈！来个三结义啊，我俩把手往这一放，你就把手放过来，听懂没？看你的样子好像没太听懂是吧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又没有打你爸爸，打你爸爸了。我打你了，我打你了。
现在我家的门前有一头小河，小河流流流的水，我吃了吃，吃了吃还吃。哎呦我的妈！小伙子，这几头蒜是怎么回事？是怎么从厨房跑到我客厅和阳台上去的呢？咋的了？你不是大蒜的生产者，你只是大蒜的搬运工，是不？一趟一趟的不累吗？啊？宝贝，这你都知道？在闹的么说那家的。